所以呢，我们又回到了我们的 Q&A 时间。没错。Kita sekarang kembali ke waktu Q&A, kuis berhadiah. Asalkan tahu jawaban untuk pertanyaan-pertanyaan berikut ini, angkat tangan kita akan langsung kasih Iya. tas yang ada di selempang saya ini. Iya, OK。 Apa pertanyaannya kok？ 好，我们出的第一题，今天开斋，不用，这个，下一题好了。今天草地同乐区的活动有哪一些？ Apa saja kegiatan di area piknik lapangan rumput di acara hari ini? Banyak sekali ya，有很多节目，对不对？我们都已经讲了 N 遍了，所以应该朋友们都应该知道。Harusnya teman-teman semua juga pasti sudah tahu jawabannya. 那就给你选人喽。OK。来，请举手哦。Angkat tangannya 1, 2、3。好，看到哪一位？蓝色帅哥。蓝色帅哥。 蓝色衣服帅哥，来，我们递上麦克风，请稍待片刻，请讲出其中一个就好。其中一个就可以。KTV。哦，答对了，谢谢。这位帅哥应该家里都有 KTV 的这个装备哈。其实除了我们的 KTV 呢，还有这个舞台表演，没错，对不对？还有我们这个主持人的表演，这个很重要。对，没错。对不对？我们等一下要喷火。喷火吗？对。还有我们的草地同乐，对不对？唱歌的嘛，文化体验这很重要。还有更重要的吃的。吃的。对，穿的。市集有没有？有，全部都有。今天就是把所有在国外异国的风情都现在台北大安森林公园这边为大家来，让大家可以体验，然后试试看很多各种的美食。我们再算出第二个。没问题。问题是。 自备什么东西去购买市集美食的时候会有环保优惠？Apa yang harus dibawa untuk mendapatkan diskon ramah lingkungan saat membeli makanan di pasar halal？ 好，请作答。1、2、3。来，民众请作答。环保餐具。没错。 恭喜你获得了一个帆布包，ya untuk mendapatkan korting diskon 5% ya, 5% benar, 5% ada. 5 NT. Enggak, kalau beli 100 korting 5 NT gitu. Ya, betul ya. 只要超过100元就有5元的这个优惠。好，接下来我们是不是我们的厂商互动的时间呢？还是还没？厂商 ready？ 还要吗 ？OK。 我们这个阶段呢，有2个厂商要上台来跟我们分享他们的这个后康。后康。对。Yeah, we have 2 vendors on stage. 我们欢迎一下。Hi, hello. What's your name, sir? My name is Yavuz 艾维奇。艾维奇，讲中文可以哈？可以，没有问题。那你在哪里？在哪一个摊位？ 我在24号爱琴海果园亚麻沙印。亚麻沙印啊，那那边可以做什么？我们是土耳其原装进口的一些产品卖，我们土耳其果干、黑种草油等等，还是讲英文还是要不要补充英文？你要讲印尼文啊，大家才听懂。英文听得懂 ？OK， 我印尼文。听不。 Terima kasih。哦，所以有很多土耳其的东西在那个店买到。土耳其很多东西在卖，我们在分享。如果这个摊位，我问一个问题，如果知道的人，我送他一个土耳其来的果干，价值350块。哦，350块的礼品，来，请出题。OK， 土耳其最大的城市是什么？ Kota paling besar di Turki, ada yang tahu? Kota paling besar di Turki itu namanya apa? Namanya apa? 土耳其最大的城市。来，一样哈，我们1、2、3，你来选啊。你来选。来，1、2、3，选哪一位？选哪一位？黄色衣服的。黄色衣服的那个小姐。哦，对，就是你。来。伊斯坦堡。哦，太厉害了！然后伊斯坦堡的人口知不知道？你知道的话，送你10个啊。接受10个。300万。300万。伊斯坦堡的人口，当地人口1850万。哇！
斯坦堡就跟台湾差不多了耶。还有他那边的里面的新住民在算的话，当然是超过2300万。太厉害了，太厉害了！好，有空的话到24号，对不对？24号哈，自己去埃及嗨果园。海果园。耶！好 ，OK。那个帅老板。来，访问一下我们右边的这个远传电信的。各位朋友大家好，我们是远传电信。那Prepaid Card 很多印尼朋友在台湾呢，最多人使用的这个电信服务呢，就是Prepaid Card。那我们拥有全台湾电信最棒的服务。那今天的印尼朋友呢，也可以到我们的21号摊位去申办。我们今天有提供免费30天的上网服务给我们的印尼朋友。好，那这是我们参与我们这个厂商的活动带来几个礼物啊？这是现在想要邀请3位印尼朋友上台，让我们一起玩紫骰子，好不好？紫骰3位是不是？3位啊，好，比大小，要1个orang kita cari 3 orang yang mau ke atas. Ya, ada hadiah untuk dibagikan. Silakan satu dari sana. Ayo, satu. Ayo sini, langsung naik. 2，我们会送出 T 恤跟蓝牙喇叭。哇 T 恤跟蓝牙喇叭。T-shirt dan Bluetooth ya. Speaker Bluetooth. Oke, satu lang, 还几个了？2位。那1位在那边好了，就你了。呀，挥手那么用力，很累呢。我马上你来。每天都要挥手哈，这个50天就拜拜。用我们也可以。I'm using Eco Card. Thank you, great. 直接就给礼物哦，好大方的远传啊！好，要掷骰子哈，来，往我们这边。OK。好，我们请我们的第一组吗？哎，帅哥，你等一下怎么记得他？我记得他记得我最多。所以你等一下要去他的摊位，知不知道？知道哈？好，接下来我们第一组来要掷骰子喽。对，你先丢，然后他们一个一个。ibunya dulu. 你丢那么大，我们比小好不好？比小。比kecil。iya。全部获胜。semuanya menang。我们比小啦，庄家那么大。好，比小。好。哦耶！来礼物。好，我们有3个礼物要发放下去。这个是蓝牙喇叭。哦。We have a Bluetooth speaker and a T-shirt。哇。这个价值也不菲哈，跟我们刚刚土耳其的350元的。好，加码。好，我再加码。OK。再一个350。OK。然后各位这边印尼的或者是我们台湾的朋友都是在这边哈，所以我们大家是兄弟姐妹哈，好不好？然后所以我是这一位，因为刚好太阳晒到我的眼睛，不好意思哈。OK， 我们就邀请两位上来，刚刚是一位有的 ，OK， 拜拜。2位 ，OK， 讲来等一下，1、2、3。2 orang, 1, 2, 3，来。哪一位呢？中间抱着小孩的，对，就是你，戴口罩。好，麦克风给你。还有另外一位是我们这位一直在抢。OK， 好，2位请上台。请上来 ，OK。然后上面说你要干嘛？跟在原创的一样哈，我们有主持人哦。我们是现在要打最大数字的 ，OK， 大数字的给他们讲。早上麦克风就不要给你哈。等一下，我们再慢慢在一起哈。好，来，一样是掷骰子的哈。掷骰子，比大比小。 OK， 你先。 OK， 来。你这么大，我们比小哦。耶！恭喜，分给我自己。开玩笑，他得到5，有没有？另外2个是2。再来 ，OK， 来1，2。
喜我们这位。等一下，你不要苦啊，你等一下也过来啊，你也过来啊，你也要过来哦。啊，你一定要过来。对。今天就超过1000块送啊。没错，恭喜，也非常谢谢我们的赞助厂商。OK，我们。